哼，这丫头越来越有趣了。 在婚约即将缔成时，若有任何阻碍他们结合的事实，请马上提出，或永远保持缄默。这是怎么了？啊、哎，不是吧？许菲菲，你还认识我吗？甜、啊、心，你忘了我们说好要一起去漂亮国？我说过会对你负责，可你呢？你不信我，还找了一个男人接盘。哎呀！ 怎么会这样？哼，许菲菲，这可是我送你俩的礼物哦，安德逊先生吗？我是许菲菲的好友，她怀了你的孩子，那不如我们做一桩生意，效果可比我想的好。给我滚！不要动我的女人和孩子。 然敢骗到我头上了！我没有骗，我没有骗你们。好了好了，这么多媒体在看呢，别闹了。要我说，去做个亲子鉴定就行了。这这就没必要了吧？医院里人多眼杂，传出去对叶家肯定没关系。亲戚一场，可以去我的私人医院。 真的是叶哥哥的孩子，我不要做检查你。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啊？你那个男朋友不都找上门来了吗？唉，我也是相信你的，可这件事已经被记者知道了。若是不给他们一个说法，叶家的脸面往哪儿放啊？可是，可是万一这个检查影响到胎儿怎么办？我不能做。许小姐，是怀疑我医院医生的医术吗？ 啊，陆家主，您别介意，他没脑子的。我们怎么敢质疑陆家的医生？菲菲，咱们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做就做呗。如果叶家还敢说三道四，我给你做主。什么？这什么猪队友啊！带进去、哎。我不要。我觉得咱们还得请记者进来，不然到时候这件事不好交代。啊，这。 这就不用了吧，伯母，人言可畏啊。与其让他们乱说，不如我们先下手为强。这这倒是，可我怕万一这孩子不是我们叶家的，岂不是丢人吗？我相信菲菲，伯母难道不相信吗？就算孩子不是叶家的，您也可以在记者面前撇清责任，否则拖下去只会让公众更不幸福。好，我就听你的。 去，把记者们请进来，让他们一起见证真相。我就说你这个小贱人，狗改不了吃屎，真悦耳，是不是？叶天意，你也是，你是猪吗？被这样的女人骗，<laughs> 你们不要拍了啦！叶先生，这婚礼还会继续吗？ 叶先生，请问许小姐肚子里的孩子，你会接着养吗？叶先生，你毁去与纪小姐的婚约，选择与许小姐结婚，现在发生这样的事，请问您现在心情如何？天意一时糊涂被骗了，许菲菲这个下三流的贱女人，今后彻底和叶家没有关系。从今天起，我们两个没有半点关系，你别再来纠缠我。